哈喽哈喽，hello, hello, 大家好，好久没有正常的录一个周记了，嗯，我知道你们都在每每周都在催催我的周记，嗯，然后呢，今天就好好的录一个，因为今天正好在拍摄，然后呢，趁着有妆发，然后就录一个，好好录一个视频周记，嗯，这两天呢，然后我们一直在上表演课。 然后一直在上课，也不止表演课了，还有其他课，嗯，然后为之后的戏做打算，然后是什么戏呢？相信很快你们就会知道了，呃，然后我们会好好努力的，然后呢，呃，这周然后我们会先去湖南长沙，然后录制节目，然后，然后就直接进组喽。 嗯，会不会很想我？但是我不知道周记还会不会延续啊？嗯。你在干嘛？哟。我在录视频周记，你看，光光，打个招呼。Hello，大家好。都曝光了，看不见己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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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帅了帅了，很帅很帅，今天大家都很帅。然后呢，嗯。 我们进进组之后应该就会很忙很忙，但是呢，拍戏肯定会忙嘛，所以呢，就好好努力吧，好吧，然后你们也照顾好自己，然后马上就快过年了，嗯，大家要回家，然后好好的跟家人团聚，嗯，然后祝大家期末考试的啊什么的都顺顺利利吧。 好吧，然后今天今天就到这里，因为我实在是不知道说什么，反正一切都好，然后你们也都好好的，然后一起努力吧，希望你们可以看到一个更好的我，拜拜。